常都后背发嘛。后面有应该有背后没有，我有光环。二十来春啊，秋啊。这很实用。你不要我拿回去哦。没有，我要。哎呦，绑米杂了，哎呦，绑米杂，哦，绑杂米，炸米。三姑娘那唱啊，心路开哟，我从我的心上，闹热倒里台，闹热降下来。大家好，我係羅斯峰哈。来，吉娜大家好。哎呀，今日喊你看啊，闹熱的特別雞巴啊，主題係乜個東西呢？今日嘅主題係一本平時欣賞類只聽嘅你嘅歌數。哎呦，衝歌。哇，安尼啊，嘿，這不是用抽籤的，是沒有評審老師指定的哦，指定歌曲啊，你冇按改呢？對啊，歌曲不千百萬首呢？對啊，只聽歌曲啊，佢95分以上含咗得得到風暴，你看準備好咧。所以等下我打分數是吧？對，打分數，我評分呢，還有紅包可以領，有。哎呦，抽樂的感覺。嘿啊，咩啲你嘅節目，嘿嘛，我們花錢沒有在手軟。哎呦，有冇？我不，你叫我怎麼接話？這我不敢接呢，因為製作單位很省，真的，很節省。獎金跟鋪分唔會上啊，青狗嘅叫獎金有5000元。5000元。唔過基本還有獎品呢。有獎品。對啊，獎品也能造假嗎？獎品就不知道了哈。對啊。對，要看一下哈。這個來，我們這打分數，所以要搶欣賞的，對吧？你先走。來，歡迎 TVB。70欣賞，70位欣賞。羅桂麗先生，好嘞，有請 TV 係陳明橋，來到舞台當中，回到舞台當中，大家好，苗栗鄧紫棋，對，哦，真的苗栗鄧紫棋，超，羅哥每次都像第一次聽到，對啊，為什麼？明明每次都會 Q 對啊，好記性，差不多，來，那搶那邊欣賞的 TV 係搶你的視頻欣賞，好 ，Thank you，我們一樣苗栗人嘛，今日上來自聽呢，很愛去個。這個算是私心啦，阿妹希望講後生人做得獨創嘅歌嘅，也是歌嘅迄個新嘅專輯，9年代發行嘅新嘅專輯嘅歌嘅，很多本愛編。本愛編，有新歌呢？有新歌你已經練了。我跟大家說，老太家分享一下，青豪練嘅就會新歌，新歌，哎呦，手輕有心情。老師自肥到這樣子，對啊，自己要賺這250這樣，這樣我才有車馬費。鼓手係你視頻欣賞嘅歌誒，本愛編 ，OK，沒有問題，冇問題吼，好，來，趕快咯。點
送ให้你老的天，上帝艳艳嘅地方，我的爱，用你层层的心动，一个跳不停落。哇，原来真尬音也转播有蛮厉害，唱的比原唱还我空用跟你西吼吼空年轻的感觉啦，年轻的感觉，因为年纪都某公用嘛，对不对？跟历练不一样，对对对，是林冲的青红。对，那这样原唱既然在这里，又指定他自肥的歌曲，对吗？来，请他公平一下。孟桥真嘅动厉害哈。即係按細細我講按後生做得按老藝術各位做得從按後堂，因為藝術各位嘅上司我哋練習嘅時間要花太多的時間，因為按你真假音轉換本來就不太容易，然後你又還把它升起，因為跳前我帶唔下去，錯啊，所以按過呢我知道後生人有後生人嘅意思，我講其實要種轉型嘅宣傳的時間，我講要喺50歲覺醒，但是我覺得這個年齡差，我覺得它有代表不一樣的意義，所以我知道你下來創業書各位啊，本身嘅香港，你可能要送嗰種就是真假音的推換不太容易，因為亞書各位跟上次我下時間還有略會帶一點口語，所以它不太容易發揮的地方。然後我知道，我覺得你今天真的是還蠻唱到我的胃，我大概就會測我自己，我聽到糖豆狗樹重軌，會不會讓我後背發麻？我覺得那個感覺馬上就有了，所以真嘅很厲害，我都會測我的後背會不會發麻。你後面應該有背後靈沒有，我有光環，你的脈輪，對脈輪，是，我知道，孟橋讓他做一個亞嘅方法，我知道，係一種當好嘅方法，所以講，我去請各式不一樣的歌曲來練習哈，來打開自己的一個共鳴腔，然後讓他的歌聲的彈性做得有更加多的發揮，也係當好嘅我知道係當好嘅一種方式，所以我希望講，而家按後生做得會唔會更加有更加多嘅本大家聽到更加多嘅東西，哈，真見動腔，真見動張哈，安子生，那就要請你充電嘅可以拿分數啦，可以下陳明橋嘅分數，可以唱個叫聲穩落嚟。哎呦，差一點點呢，好棒哦，7公分呢。對啊，安永就做得出獎嘞，麻煩你過去抽一個獎，好緊張哦，可以好，青牛干夠，要總好哎呦，好，要咋？好，來，拿過來，本羅哥倫，加持一下，可以喊出的嘛來。好，跳힘좀不差，讓你春風滿面的衛生紙。哦，來，然後拿獎品，哇，不得了哎，還是一包呢，不是一串呢，是一包。可能一包代表，但是下去就變一串這樣。有沒有？果然是主持人呢，你很會救援。自己圓回來。哦，你去加油站拿比較快了。好啦，沒走的啦，加油就有了。好了，謝謝，大家回座休息。謝謝。衛生紙哈。接下來歡迎3連1V歡迎陳崇軍，來都不可以哦。羅哥好，你好，哎呀，場軍都很有禮貌了，真的，好了，來請這位欣賞來出題。哦，當然哈，我覺得場軍哈，你看其他人很笑笑的哈，其實給大白唱過來，他就釋放他的情緒，他就比較暴力，他比較暴力。那我們比較少看到，譬如講他會開玩笑，他現在有冷面笑這樣的感覺哦，給他笑。可以讓我們聽到他唱內心的東西。古時候講透了書歌曲哈，我希望他可以用不一樣的方式，不要再爆裂了。我們往內心走，沉一點，然後讓大家看到你內心，不要自肥。我挑這首歌，它也是漂泊在外，高嘎，還是你的歌啊？
还是不然勾嘎黑马才狗哎，我想请问一下是谁的歌？不好意思，其实是吉娜的歌，是我的勾嘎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我想講嗰個，因為我其實我有 talk 三首歌曲，我看黑馬莎。不過我一直覺得其他歌，他可能都會用佢自家較暴力、較搖滾的方式嚟唱。我希望嗰個，因為佢自家咩啲腦杯打邊啊，我希望講做得看到佢內心比較不一樣情感那同樣嘅面向，好，那就帶來這一首自肥歌曲。過家可以嗎？過家的，對。勾嘎。走的啦，吃看啦。丈夫高起黑烈霧，行過天橋就看見一條路，來來去去嘅腳印，他是一夫婦剃圖。丈夫嘅路漫漫，相依當然離家嘅乞丐。數十個數把愛，就變成三分的隔壁鄰舍。國家講天南地北無講過嘅話，國家也只能看相片乞丐滿乞丐，國家老條白嘅乞丐。講法國家吞來真心過去嘅無下。中午過去黑烈霧，行過天橋就看見一條路，來來去去嘅腳印。他是一夫婦剃圖，丈夫嘅路漫漫，相依當然離家嘅乞丐，數十個數把愛，就變成三分的隔壁鄰舍。相片乞丐滿乞丐，國家老條白嘅乞丐，講法國家吞來真心過去嘅無下。因路行過風雨。千百的命運，條條叉叉，酸甜苦甘，人生的旅程，處處孤單。丈夫嘅路漫漫，相依當然離家嘅乞丐，來來去去嘅腳印。他是一夫婦剃圖。什麼台歌？什麼曲風？这个呢？哎，大家好，不是看過嘅深情的一面。哎呀，真的沒想到你也有這一面哈。會啊，因為唱這個歌哈，真的會想到我在加拿大南部的時候的一些日子。啊，對啊。他說你在加拿大應該是過得很快樂吧，很開心。不是，這個歌不是快樂開心，而是說因為很久沒有回去，然後回去的時候，至少我的理解，不知道跟哲偉老師有沒有一樣，就是說回去。
记得的东西，想说都还在那边。哦，小时候的结果呢，统听没空用哎，没空用，景物依旧，人事已非的感觉。对。然后很多人也是去其他地方，回台湾的回台湾，还是说回他们其他国家去其他地方。哦，那类似这样感觉。现在给你选择台湾跟加拿大，你会选择？还是会台湾，因为这样才能认识你。没有啦，这样才能来闹热，祝福你们啊！认识我有什么用呢？你会回我一个赞？对啊，你们可以互通赖啊。我都会跟我加拿大朋友讲说，你有办法让罗时丰回你一个赞吗？你们不行嘛，只有我可以，对不对？真的吗？哇，这也可以炫耀，可以，真的，你要这样唱揪过？哎，那不错，那我还有点功效。罗哥算是红遍海内外，对不对？还好，是。好了，来，哎，冲色嘞，抢原创自肥的老师好，自肥2，自肥2。哦，从佢個人嘅偷條數歌曲本人唱係唱嘅吼，可能大家都冇看過人家一面，可能因為你也上，然後你本來就有 rocker 的聲線，然後有一點點小沙啞，然後唱到中間的時候，我覺得你要情感有經歷底度，顧少光也有讓我一些有畫面的感覺，我覺得很久沒有人唱，應該說很少人挑這首歌，上一次唱這首歌的人是冠群吧。我如果記得沒錯，他對好像是冠軍。冠軍唱的，他在比賽的時候，然後就得了最低分。真的嗎？那個馮世軍也有唱。哦，馮世軍有唱，跟我合唱的。哦，他真的很用心。我覺得很棒的，他讚美地方來講，你唱那首歌曲來。糖豆，你爹唱歌的時間，你有那個口氣在了，以前你沒有的。好，第一個，第二個，我要很感謝你，因為你講喺開放，開錄，係嗌下喺試驗，顧少光對佢來講有一點點難度，但是你今天表現得很好，謝謝老師，謝謝。好，那就要看分數了。看一下哈。好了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好獎喎，來。哎，陳聰健嘅分數。我發現他這一面的感覺，這一面，我剛感覺好像張惠妹在唱情歌，有沒有？有嘛？但現在張惠妹是像這樣子的，你這樣子，我很高興，我很敢講哦。看看你的那個手氣有沒有你的分數這麼好？今年的運勢好不好？起碼給我一包衛生紙。這個笑，你要不要換？我建議你換一下，因為真的對啊，沒關係啊，對吧？沒關係，是不是？這個禮物不怎麼好哎。看一下哈。好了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好獎喎，來。哎，陳聰健嘅分數。哎呀，96分，謝謝。我到板子旁邊救我。好，你的運氣啦，能不能抽到5000塊？獻一下，5000塊還蠻出的。大條命好了，大條命，好，大條命，第一個來，好，呀，來搶羅哥來看一下。買東西。厚東西哦，可以形容一下嗎？你真的今年你會大發了，哇哦，你絕對發了妹，至少我都可以回你一個讚了，還可以，對啊，來恭喜你獎金5000塊錢，哇，有獎嘞，恭喜，謝謝，5000的元，哎呀，好獎哎，啊那5000塊就沒嘞。對呀，那你們還要比嗎？剩下來該不會是清潔用的？那我們也不要比了，好吧？我們回家了，今天錄好久了。因為本給要唱歌啊，還是要唱啊。我們是為了唱歌。搞不好後面還有其他的獎金哦，也不一定。搞不好有3000、1000哦。對呀，其他給後個獎品哦。你覺得製作單位這麼好？好，我覺得很難說。很難說。好，謝謝。我覺得他好像可以哦。好了，回去。他臉皮很厚。好像開始有感覺到銅牆鐵壁的感覺。加拿大南部回來的。加拿大南部回來。好，沙哈雷來。沙雷搶。王一健來。民國曲啦，好美哦！什麼？沒了。哦，口罩戴着更美。對，口罩拔下來。扎一般嘛。你拔下來沒有什麼差，羅哥跟我比較有差。有差哈。哎，那沙哈雷。哦，當然要請名師啊。啊，你的恩師啊。來，讓你出題啊，來搶貴麗欣賞。以前哦，做這講。從細細看幾多台，你是給他做一個總時間嘛？哈，他
已经渐渐长大成人，有一些人生那个阶段，他必须要经历过来的，也要给你过来。所以今日现在是国外本语从做那个转修读那个驻大国课，很多培养。又是自肥，你看，对，真的。你跟公司开发了就欣赏，在国外很多都是经典，这些歌。还有自肥比较没有那么肥，因为这比较久以前的歌嘛，那他们都是最新的歌曲啊，那自肥的很严重啊。而且背影这首歌也是这个那节目当中，叫云影冲，真的。 250也拿了不少次。对，这首歌 OK 哈，没问题。应该吃宽啊，挑战宽啊。 OK， 来，背影来，弹好了。 我本来你以前唱歌我都不太爱听的。哎，这我刚刚真的被你感，我一直注视着你。真的哦。我发现他这一面的感觉，好，这一面，我刚感觉好像张惠妹在唱情歌。哎，有没有？有吗？有。等下你那用讲啊，吃都有，是我脑波太弱。里面还懂像张惠妹在唱情歌，你那讲嗓的腔呀，还是嗓音腔？就是整个感觉长得也像，就是有一点那种感觉。啊，张惠妹也曾经把头发拨到，但现在的张惠妹是像这样子的感觉。你这样子，我很高兴，我很敢讲哦。阿妹是我的偶像啊。对啊，真的感动。就像你之前唱歌的，你那起两片哈，没有，我还起两片好。你之前唱个落山歌，那个山太跳的歌，我扭你，你今天真的我就被你扭到了。你明係無限到認真到，無法度去請姜條去那一團啲，無限啊。
经历七家嘅情绪伫不度咧。因为我知道讲耶稣歌曲其实对我来讲唔系按好去表现嘅耶稣歌曲啦。但是一条国文表现都懂过。尤其一条下嘅后背嘅假音，哇，真哇那个气音那个感觉，桂丽欣赏吃懂。国立老师，哎，有阿妹跟咪西，阿妹有妈妈的味道，阿妹，但是后上嘅阿妹，唐以前唱耶稣歌曲，画面就紧落来，看到嘅係黄一坚送给个幼稚园的儿子或是女儿，去幼稚園，然後佢送一個聲音落門告門之前，他蹲下來，然後對着他的兒子或者女兒說：“你今天要乖乖的哦，啊，媽媽一整天都會想你哦，你要乖乖聽老師的話哦，然後媽媽幾點就來接你哦。”這種畫面就會愛，因為唐豆魚娟創嘅這種畫面，雖然講有阿妹。跟密西年輕的密西，他在揣摩去別人的東西來點，他真的是有下功夫，也可能是以前很多年做下來的功課本裡帶來的進步了。所以年輕媽媽繼續保持下去哈。我會繼續保持你剛那個層次到最後，那最後那一趴真的情感的鋪陳，講進步記錄啊！這有了，真的很屌！來，趕快抽5個，盲看啊！盲看啊！你講假意思唔是看啊，剩下出唔知道。對啊，這一定過的嘛！來。好，來看一下王怡健嘅分數。哇哦！並且欣賞本人嘅分數係他高咧，98分。哇，四位老師大肯定。哇！四位老師因為當媽媽的人，他心有所感，他一定有那種被你感動到。97分，來抽一個，好服了。知道你也知他古時咧嗬，古時啊，係啊，他古時嘅位，你可憐他就對。係啊，然後佢做戲部下好咧，我記睇古時咧啦。古時，你會出到嘛？該我咩一古時呢？接這個係啥啲副卡？古時哦，有副卡要上嘅拉一隻腳，還有本用嘅副卡。哎呦，你100年之後，你可以把這一張拿去那個，對，金曲天團吉娜罐子專輯，好了。哎呦，我轉起了，哎呦，高博智，我轉起了鬆哦，哇哦，哇，你還新的轉型的。你看控色幣5000K 喊啊好哦，價值啦，實打實的，對啊，而且最新的，最新嘅，係啊，設計的還真有質感，真嘅，然後你講兩件好用啊，這是書套，裡面的東西不要你就丟掉，怎麼會？可以保水，外面可以丟掉，裡面要留着，可以當防熱墊、隔熱墊、杯墊。嘿，蓋泡麵、飛盤，清口用。我嗱，呢啲老筆記本有冇用落去啊？係啊，做得。做阿妹嘅時間會電機嘛，你們已記到啲人生呢啊？也是哦，他已經想到用途，他已經假想自己是媽媽。你是已經有上阿妹嗎？有對象係嘛？冇啦。我哋下次因為講工作係要緊，係啊，還有上做的表演。哎呦，恭喜你哦！是夢咯，嘿！來，謝謝學姐啊！謝謝學姐，收到我的 CD。好來，撒下來，有請你香港嘅朋友，香港嘅朋友來到舞台度哦。小心睇級啊！小心睇級啊！小心睇級。快嘛，快啲！快啲，嘿！好，來，今天就要請四位老師，四位請上來出題。好，乃人，其實我開始堂給唱歌，係啲投演給替代比賽。我就說，這個香港人太厲害了，他可以唱客家歌哈。就係講，按過按多擺看到佢，我知道佢嘅上線唔彈唱係真好聽，對客家歌嘅部分也熱忱越來越高。所以今比剛剛都自肥，當然我還要繼續自肥，繼續肥。按過耶穌歌係較早嘅歌就係前言下嘅歌耶穌歌很多錯也唔錯，因為耶穌歌我對佢嘅建議係講緊咬絲嘅部分啦，做得更加進步嘅話，因為佢嘅上線當好聽，所以我咪希望講啲咬絲部分客家歌曲嘅咬絲本身就較冇咁簡單，所以我咪希望講啲啊啲地方佢做得有多一點成長，這樣，OK， 好，加油！你有聽過這個歌嗎？有在 YouTube 聽過。哦喲，有學過兩條歌嗎？你有學過嗎？
没有，没有，我尽量了，尽量。塞，那今天要通灵了。对，这条狗会做的，这条歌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啊，试试，没问题。好，来，抽干唔抽？抽呀唔抽。有一种感觉，在天空背后，不知空了几久。有一扎梦想，用包袱的地图，随山带电紧走。也甘会自由，上深的自由。歌声穿过天橋，故事變啲咩講？有60歲年，還有瀟灑發作。唱過了幾夜，無尊嚴信我，一路好，原來願望，咩無常無滿，錯也唔錯。有一種希望。木點嘅舊愛路，比了結局，該去做嘅事情，不是面線發痛，電動來時去做小貨，做手出手沒用，倆自由，愛我嘅自由。歌聲穿過天橋，故事變你別講，有60歲年，還有瀟灑發作。唱過了幾夜，無尊嚴信我，一路好，原來願望，你無常無滿，作也唔錯。歌聲唱過了了，故事變啲別講，就算60歲年，還有瀟灑發作。流入真橋，思念電腦廣播，當愛人作也唔錯，無常吃到。谢谢。今天大家都开外挂，厉害哦！我的外挂好强哦，真的，每一个都挑战看看的，哇，开外挂。今天大家今天都表现的好好哦。对呀，而且这个歌你还蛮适合的嘞。是啊，你感觉很熟哎。对啊，你很喜欢世慧老师的歌是不是？对啊，其实之前也有听老师的他的歌，你都如数家珍就对了。也不是啦，就是有一些歌曲，有一些歌蛮好听的，有的喜欢，有的还好。真的，不是啦，其实都好听啊。很会帮你得罪人。对，来看这到底唱的如何？来唱一下世慧老师。冲啊，势必欣赏。对。我好开心啊！我真的好开心啊！这一段欢喜，哎。乃人，我不知道，我今天我真的是被你整个完全感动到哈！就刚刚在前面跟你介绍的时候，我跟你头一次碰面就是在比赛的场合，但是到今天，我今天
知道你给别冲压输超压不冲，你真的点到我的位置，然后连quick靠就是整个应该要的口气，应该要的力道，要一个铺陈，从刚开始的一种不确定性，然后到你确定要走这条路的方向，不管对还是不对的方向，然后去定向，然后希望把你发挥到最极点，所以。我觉得你今天就是完全做到我想要的样子，太好了！哇，你刚刚已经给那个雨娟98分了，你跟牙本给多分？好想加分哦！哦，我好想加分，我可不可以加分哦？可以加吗？真的可以加，我加这样。我刚感觉上好像就是在张学友在唱客家歌的感觉。哎，真的，他整个情绪的投入，哇，真的好厉害，歌曲的张力，就好像张学友在那个大小巨蛋那边开演唱会那种感觉。雪狼湖唱起来，真的，来，看一下佢做哪一朵分来。哦，看一下梁南莹的分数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原唱给你满分诶，俺们是看过跟等于，谢谢老师，有到100分。我们有设定到100分啊，投100宽度呢，好厉害！哇，100分诶，对，那个开始抽奖，这样100分是可以抽2个吗？应该没有，谢谢惠顾吧。很难说哦，这个制作单位很难说。你觉得孟达他会那么好心吗？每一个都会有奖品。刚刚送我的奖品也是不错啊。对呀，是不是？哈，雨娟不错。哦，来，看一下，看看你的那个手气有没有你的分数这么好。今年的运势好不好？起码给我一包卫生纸。应该这个笑，你要不要换？我建议你换一下，要不然真的。对啊，没关系啊，就来了。没关系，是不是？确定？老子有钱的，没关系。老子有钱哦，你常常上那个网站帮店玩那个打广告。好了，你还买东西？确定要这一张？客厅啊，没换啊，不要换哈。好吧，看看是什么。好嘞，好，全场给予爱的鼓励，预备备。好来，预备，老师们也站起来，好了，预备。全场给你100分的鼓励啊！好来1、2、3。耶！恭喜你得到我们节目有史以来最高分，最高规格100分。100分，好吧，赞。好，下次继续加油。好，没问题。谢谢。这个你拿回去做纪念。谢谢，拜拜。好了，杀了。回香港，来，回香港了。杀了。陈婷婷，抢那个婷婷，来，陈婷婷，麻烦你，好的，你快睡着了，还好吗？主持人好，老师好，大家好，身体为恙啊，真的，好好保养。抢那个杂笔欣赏，来出题哈。每次看到婷婷，大白看到婷婷啊，就想讲她还能够有什么极限？然后大白本期的挑战啊，她都比我们给的挑战还要高。哎呦！故说讲，他一出来的时间啊，就想到有一首歌曲哈，第二个节目董少年唱，因为佢太难唱，恋爱之家都知道董难唱。不过佢一起上来啊，就想这首歌我也想让他挑战看看。他流行客家歌也唱过了，又要龙岩吗？没有。龙岩他唱过，龙岩唱过，对，Superman 也唱过，其他歌都唱过，有一首歌他一直没有唱，就是我的《摇篮与摇椅》。摇篮老友谊，就是融合了全新的山歌的痛调，然后对他的记得讲阿爸阿妹啊，用都台跟台的有好，然后我想说，他是不是可以挑战这首歌《摇篮老友谊》？摇篮老友谊，做得吗？做的吃宽了吗？要试试看，吃宽啊！你可以的，因为我不会讲客语，然后这样子的歌很需要讲客语的口气去堆叠。哦，你没问题啊，你可以。大半自由生都这样，尽量。然后开完刀以后他会顿悟。没有，他顿悟。可以让我给你100分吗？哦哇，这压力很大，你不要让他压力太大，好不好？哇！来，大家拭目以待，来。挑战快乐哈！我加油！那么，摇篮老友谊，来。拜托你就用力游，拜托你供奉色游。前阵子出事情的时候，我还记得，我是后来事后问我妈妈，说我昏迷那段期间发生什么事。他说那时候哭得要死，我妈跟我说的。后来还好，第2天的晚上我就醒来。其实这个歌我非常可以去感受里面那种亲情的那种感觉。
有多姿态，有多头不用哦。梦自由好，梦自穷条路，为家牺牲打拼为将来哟。拜托你条用力游，拜托你供奉谁游，游到天公游到五十笑哦。游到天公，游到太平橋树摇摇曳，游到万里看我，游到風起，游到阿妹來哟。梦已快乐，梦已是堕落，为家打拼做牛做马来哟。拜托向天用力游，拜托天門放射游，游到山公，游到阿妹來哟。游到山公，游到奈何橋啊！梦爱的字要好會將淚啊！好难唱。这个有一点那种民谣风那种。而且又是很单纯的乐器，单纯跟乐器轻难冲。对，但只有你能驾驭。我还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。很少唱这样的歌，但是其实我也蛮喜欢这种，就是比较民族性味道，然后有点呐喊的感觉的。可不可以要问那个原唱？对，来这位老师，对，很棒啊！因为我在下的时候 Q 的时间，我那一阵子很常听 New Age 的东西。所以我一直觉得，我一直吃到那些山歌、那些客家，不管用版歌曲，都可以融入在里面，贴片客家山歌。我就希望讲，譬如讲本后生人。单枪糖客家的三台跳给的，你经过一些转化之后，可以融入在里面。我承认，因为这首歌曲下来时间，我自己写完，我自己就觉得我害到我自己。因为给正经懂难唱，而且它要单纯就是这样的乐器。那我觉得你的声音也凸显得很好，特别是让我感觉好像你站在山上，有场时啊，出腔几个阿爸阿妹。就是等待自己的小孩回来是一样的道理，就会有一种呼喊着回家吧，孩子，
有在外面怎么样风风雨雨都有我在的感觉，我觉得很好，谢谢。谢谢老师，我是呼唤这，希望可以赶快有机会回家。哦，真的，希望赶快。已经2年多没有回家。有冲出给尤其前阵子出事情的时候，我还记得，我是后来事后问我妈妈说，我昏迷那段期间发生什么事。她说医生开完刀之后说，手术很成功，可是我偏偏没有在她预期的时间里面醒来。然后医生就跟家人说，不太乐观哦，你们要赶快安排飞过来，可能要处理一下。哎呦，对，所以我妈那时候哭得要死。哎呦，我妈跟我说的。后来还好，第2天的晚上我就醒来了。哇，真的还好。对。所以其实这个歌我非常可以去感受里面那种亲情的那种感觉。对。那老天爷其实把你留下来，就是希望你往后还有要去造福更多的人。对，你有更重要的责任。这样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真的太幸运了。我自己认识的人里面，其实遇到这个状况都后来不是很 OK。所以我们真的老天保佑，老天保佑，真的是。好，那再选一个了，选一个。看蛮看分数嘞。啊，看分数还要看啊！要看这首歌，我们给他100分。好来，欢迎他陈婷婷的分数。哎呦，谢谢老师。怪力欣赏分99分，这很高分呢，98.3。对，来选一个来。还有什么？就是还有剩下什么奖品？我不知道啊，那我哪知道？我们也没特别期待。制作单位我没买个东西，没问题啊。感受一下他的气场。哇，你现在已经这样摸就知道了。哇，你这个开完一次刀以后，我可是老天爷救回来的人。真的。对啊，所以这感觉蛮厚的。希望老天爷待你不薄。都是一张纸啊，你会有同样都是一张纸，你还可以感受到油墨的那个不一样的。它有磁场不一样。欢迎他。哎呦，怎样？真的磁场很优吗？还被你说中了，真的。卫生纸1张，要不要换一下？恭喜你，奖金3000元！3000元！发片基金又存到了，哇，真的！你看，你还上了几集，罗哥那边还不到1000块，我们一次又让你拿3000。对呀，好像找错方向了。真的，你找制作单位比较快。对，跟他还1两钱啊！谢谢老师，好了，恭喜！恭喜！哎呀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对啊，来杀了，嘿，你的亲密 V 啊，发生，对，欧巴，好帅哦，现在啊！那我们请罗国立老师来出题，好来，请说哈。我一直记得T8看到发生的时间，係在沒有那個時裝飛開線的時間哈。那看到幾種事情係做評審。哦。就是談到發生，我親身印象之後，也是寫來冇簡單。最起碼呢，你從其他音樂的歌曲一定是有練過的哈。所以那只是我第一對華生的第一印象。但是後來呢，一次就在那年看佢比賽就。大部分做起啦哈，大部分其實選抒情歌曲較多哈，而家創嘅同學發表嘅同學，一直都我記得我第一擺談到佢創搖滾歌曲係在桃園的比賽，嗰陣時創作組我記得有沒有？有一首創作組有一首哈，因為我就想過一擺做製作單位是夢係嘛，我就想過既然文化啊，當時聽佢創。我的搖滾歌曲會是怎麼樣？哎呦，這種想法，在這種想法結合之下，還是像托亞蘇法奎的比創之塊，因為法奎的亞蘇歌曲它很有英倫搖滾的味道哈。那像唐志寬那華生裡面表現運用版。哦，沒問題。法奎的，我還沒有給調，一張有啊，你有唱歌哈？我是聽過一首叫《菊花開》的。菊花開，可是我們對那國立老師的歌很熟悉。熟悉可以嗎？菊花哪裡黃那首歌，每首歌都可以這樣。那是頭髮盔，不是我。頭髮那邊。唔係頭髮盔。來，彈下啦。彈啦。要同花要開花嘞，愛相愛去看童話，但是少了你，偏愛看童話，對你的思念隨風，一層一層採用天空。
人都无爱的思念，爱总算明白求念你讲结巴，你爱爱习惯你三款痛法，你爱爱变下心中的牵挂。哦，伊爱好袂七甲伊三全无卡，对伊的思念爱的简单奇奇法，就像那天上扑面的痛法，无伊的肩头本爱变成款痛法，爱上爱永远永下，对你的牵挂。爱总算明白求念伊讲结巴，你爱爱习惯你三款痛法，你爱爱放下心中的牵挂。哦，伊爱好袂七甲伊三全都空，对你的思念爱的简单奇奇法，就像那天上扑面的痛法。无伊的肩头本来变成款痛法，爱上爱永远放下，对你的牵挂。哦，哎呦，法魁嘞！啊，花开了，花开了就开心了，有开好一点，就开好一点，就开心了，对啊，啊，冲特恩用版没有谈一下这个演唱对啊，原唱给你什么批评指教？对，给你有什么建议啊？建议鼓励啦，哦，对呀，来，桂林先生，你吃懂了？华生过年哈，果然不负我望哈。系哦，我讲的就是讲，其实耶稣国的基本上来讲。佢无乜解當困難的難度所在哈，佢為愛把嗰個重點就是講，把這首歌的氣氛跟這首歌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你現在是在一個演唱會的現場舞台上面，啊，你就是要把一個搖滾歌曲的那種精神、那種味道唱出來，你要怎麼去唱？那發生佢咪做到一點就是講，假使講佢咪在他自己的演唱會上面創下出國歌的話，他今天的表現。足以帶動現場那幾萬人跟他一起嗨。哦，什麼競賽？亞洲啊，當初下一首歌的目的啦，就是講，它不是很難唱，但是你要把它的那個氣氛唱起來，把那個嗨的 power 帶給觀眾，跟你一起嗨起來。我知道華生給你做到的。希望下一次聽到的時候是在你的演唱會上面，好不好？找國立老師當嘉賓。不要看不起他哦，他真的很快就開了。給正經嘅，給好賞嘅，給好賞桃李滿天下，好幾千人呢，桃李滿山陰啊。對，至少北流都可以開得起來了。哦，冇問題哦。對啊，真的哈。開玩笑。來，看一下華神都拿到一道分了。華神嘅分數，97.3，哇，千個分哦。恭喜你！好，恭喜！还有5个，来选一个，哎，当然就选那个啊，这个。你也想选这个对？我也喜欢选那个单一的。你喜欢独一无二的？对，因为我们在挑那呱呱奖的时候也会前后号不要挑那个单独那一个，就会中。哎，有这个理论哦，对。有，觉得他很可怜就对了。要我帮你拔吗？啊，好嘞。OK， 好嘞 ，OK， 麻烦你拿过来。我歌的时候哦，金手加持一下。可以哈。哎呦，胖书猫的口罩。真的耶！谢谢。来量一下，俩听抽会介绍一下。胖书猫，你知道这只猫吗？我知道那一只猫。你知道这只猫？我知道它是谁？他是谁？他是
老师的东西。师弟欣赏家模一个创作。对啊，我知道了，真的。哪里啊？他女儿的设计。对。要一个做嘢咩？喺味道要种专辑向下批下边啦。啊，不过呢，嘅上市做味道这个不看咩位嘅关系，啊就留给大家就向下嚟做纪念嘛呢。哇，非常的赞，非常的好哈。对啊，恭喜你啊！恭喜华生，谢谢我哥，好，谢谢。回多休息。谢谢华生。我要讲我四季八节，山落冇关系。43往到四季八节。四季八节係什麼節啊？春節啊，中秋節啊。三節係千太地啊，咩啊？哎呀，觀眾朋友特別記吧？冇錯，評審自聽曲。係啊，還有第一個比賽規則啦，哦，就係本來你評審欣賞嚟自聽曲條啊，本開始嚟衝啊。然後咧，欣賞現場評分哦，有95分就做在除你順風兩個風暴。抽了，抽了獎金，有獎金沒有獎品哦。哎呀，最高獎金5000塊。5000呢？5000的女。不是假的哦，那個，他強調一下呢。哦，比賽嘛，評審欣賞的有請一下來。下一個欣賞，李秋華欣賞，任明珠欣賞。來，有請 TVB 係你嘅氣氛勇來到我們舞台當中。哎呦，好閃亮！你，聚光燈呢？你這是舞棍阿伯的。同佢致敬一下。啊，這個唔知道，哎呦，大鵬要見咩啊？講6年冇來咧啊，希望要 GP 嘅拿出嚟做一下。來，我哋唱幾個先生。哦，嚟出題哈。好來，呢分享過呢，今日所提啊，佢喺竹東天傳日有拿過呀平板組嘅冠軍。冠軍就錯。所以我想講，幾多天傳日比賽有安好成績，都一樣鬧嘢打擂台來。係沒有控約安好成績，所以我今日出嘅題目就本意係唱平板。哎呦，冇控約嘅創建，冇一天嘅分數嘅控約哦，好嘛？唔可以冠軍呢？哎呦，當然講哦，係啊，第幾片冠軍，第一片冇一天拿到冠軍咯。哦，係嘛，係啊，喂，要先選啊，冇乜。要先選嘛？要，啊，來，氣氛勇，睇嚟平板。安久了。
军冠军歌手。也升3个做2年了呢。嘿，哦，嘿哦，真的从中间从冇做过，做冇？唔是做过，唔是做过。真的假啊？我2年前中华买件哦。这还是按算来比赛啊。哦，这买都冇比啊嘞。但是你另外一场有比过啊？我一场冇练太长，还是唔攀得着啊？攀得着。不能你面子宇宙嘞。前后会留到按节目。哦。留到按太步腿当红的种。对。啊，那嘿，冲的，对嘛？冲到样板的，躺一下欣赏的。体过欣赏，做得冇。好，你分享过哈，确实，平板冲来相当好。一个平板的乐迷来讲，也个音乐嘅流要做各方面来讲做到千奖。好，做嚟講嘅兩首歌曲嚟嘅結合啊，對佢講佢本身嘅一種唱腔啊，當適合嘅腔韻啊，所以難怪講田春義佢揾拿冠軍啊，也係確實嘅嚇。但是有一點哦，可能前眼冇水好嘅款，知道有一系列會有甩傷啦嚇，甩傷一系列啦，但是係你自家身體自家傷。一天都顧好些啦，迄咪天時較冷吼，可能冇作到衫，細身冇作衫嘅款，就會甩衫。好，做得，繼續加油。謝謝老師，謝謝。來看一下其他的分數，做得打風包嘛，好唔好？可以95%以上嘛。哦，向下嚟看一下齊翻用嘅分數。好的。希望先生。65.7分，哎呦，恭喜呀！謝謝，來，翻用泰國，翻用泰國，有搶，來，然後這樣那就太重啦，啊，幾暗啲哦，但係冇出到眼，可能切下命咯，哎呦，來，看起來數氣如何，手氣，來，我們來舞台空間，可能獎金5000的羽毛也係獎品。多帶得動物街咧！恭喜你，傳統金曲專輯1張。哎呦，你金曲嘅轉世咗，來，拿獎品。哎呦，不得了，你喺馬莎。哦，可以來唱，車奇怪先生夾拉嘅咧。對。咁啊，你奇怪先生要風祖先生嘅轉世啦。上輩車奇怪先生同風祖先生共拍出嚟一張專輯。你想未講中一張3000的樣啊？係，一筆得5000元行嘅幾單嚟講。係啊，5000元嘅法題而家都係流傳嘅，流傳其他方言以後啊。聽到精彩嗰啲地方。對，謝謝，恭喜啊！好，莫温都抽嘅啦，恭喜，好，謝謝。莫温就抽嚟5000元就留下來。哇！某一天都出到，其他人係幾邊？係啊，沙來分享你嘅5億隻。好啦，嚟到舞台當中，已經嚟到舞台度。哎呀，先要戲這個行出來。係啊，好，阿哋較強創到乜嘅？神態啲。我講老山歌，哦，係喲，本平時先生聽到唔地會本衝嘛，唱秋下先生去諗出，點冇聽到呀？建議咁樣安排，麥克風丟定嘅，但係唱下啲秋下先生都出乜嘅題？以前因為我看佢唱到去比賽哈，因為佢講佢最強嘛嘅。洛山歌，係啊，洛山歌有最高就沒有咪，山歌字也沒有咪，今日就自聽一唱山歌字，哎呦，山歌字做得啦，唔係輕強啦，山歌字係輕拿數啊，係啊，做唱加分用過用嘅，幾平板先見你啊，山歌字，有信心嘛？有，變下伊，好，變佢，好，5000交，好，變下嚟，好，加油，來，山歌字。流年啊。
一针剂啊，三国志有冇？哦，听起来有痴心的拿手的呀，系啊，冇问题嘛，冇问题，冇问题哦。而且对这个甘有上班，甘有办法拿到95分以上，冇问题，有痴心，出批，嘿，冇有痴心，有痴心，没出批啊，没傻批，啊，傻批，嘿，有痴心的表现啊。对啦，好，冲狗就一样用，你请讲出罗三国嘛，哎呀，出三国志，亲。擅长的，哎，这冇问题啊，对哦，来，唔过满欣赏啊，冲的，满欣赏啊，因为等下超过90分就出奖，就这出奖啊，秋下欣赏做的。你认得清好啊，像你双语10楼街那个食品，创一个创得真好，所以你要注意哈，你大人唔用到我用得清好的哈，还有第3期3惡，我要講我4期8節3惡冇關係，3惡分明是43，往到4期8節。所以只要多少有一點點的上向嘅分數，唔過你輕可愛啦，唔好讓扣真多啦。哎呦，還不了解。緊來緊講，緊來緊等人想啊！我先生，4期8節嘅成績啦，春節啊，中秋節嘅青3件底，3件係青苔底，還有天傳人嘛。來看一下佢嘅分數。看就底咧，然後看一下吳義正嘅分數。冇問題。哎呦，這個拼，剛好壓線啊，係啊，係嘛。叫聲本。唔過要拿到唔怕。係啊。關鍵幾多分？有90唔就做得嚟。來，唱過一這個線嘅咧，哈。來。有搶。哦，兩隻，靠聽哦，靠聽哦。靠聽啊。來了。唱羅歌嚟看一下。來。哎呦。對，恭喜登上衛冕者寶座！恭喜來，好嘞，恭喜登上衛冕者寶座！哇哦，這個禮物不怎麼好。揮手，耶！也係講請求無人抽嘅啊！對，真係個灰塵已經幾多，人哋下師傅來說出來啊！已經當叫無人抽嘅。係啊，哎呦，也咩周再拿出來頒就出來頒獎啊！好了，OK，殺下來，安以為係你嘅吳皮魚來到舞台當中，是啊嘛。來，現在你這個身材呢，我就開另外一個身材跟你。什麼身材？什麼身材？就是臃腫華貴的身材。對啊。我們只要華貴就好了。好。哦，係啊，像民族欣賞。民族欣賞，然後你出題哈。好。譬如啦哈，伊時常啊有到咁嘅足動哈，田傳嘅比賽拿到冠軍，假敗咧，哈，先到2年都有連續拿到。哦，不論乜個組嘅啦，吼，其實有得到。韓國尤其係到你農業大擂台咪拿到，吼，我哋嘅季冠軍嘛，吼，年度嘅冠軍，全部就拿到咧。啊，但是佢咪來韓睇話都已經講，老師我當緊張，當個緊張嘛嘅咯，係啊，冠軍嘅人嚟，係啊，經驗累積就按到咧，冇緊張貨胎嘅嘛，真係。所以你下呢？你下所以看人講，參加按多擺嘅咁嘅表演比賽。啊，看嘢講嘅歌聲就更加成熟嘛，哦，如果韻味就更加嚇賺到下獎嘛，哦，主要係咁樣嘅，哦，我來本唱平板，平板，冇問題，有問題嗎？冇問題，冇問題啊，好嚟，來，介紹，好，皮雲嘅平板。迢迢
哎呦哦，批云嘅台风天嚟見。對，用力做吃菜有冇？對啊，哈，因為懂穩嘛，穩重，衝過穩，你講身材一穩，身材穩，衝過就穩啦，講食菜法。所以我而家帶到一三國字嚟創起好嘅，平板啦，平板啊，三國字啦，加起創平板，唔加創起三國字，平板，三國字，平板。哎，你也分得清楚咧，調絲嘅啦。因為佢講佢頭髮長好嘅時間，佢傻分不清楚，平板三個字分不清楚，所以你加創起三國字。沒門失敗就黑啦，衝黑用啊，衝平板嗎？應該係三個字哦。我之前就係我只會衝三個字。哦。一開始好傳統嘅時間，我只會衝三個字。是的啊，後來去請老師，我張好多三太跳就會衝。沒有啦，三個字張開始好平板。張開始好平板，落三個老三個字。哦，就三太跳三個字。張天天的好起來啊！我會衝嗰啲薄片字、有數字、重量字。還有乜字？廣模字。因為要用平板老三個字，要用書嘅就係跳為一衝。哦，那你字有問題啊？有啦。好，佢講有就有嘛。我問老師。民族欣賞講有衝嗎？咁有衝。哎，點樣扮嘢攞三個字？你說南面開頭嘅，唔出啲係三個字攞三個，安樣人嗬，安好分呐。嗬，所以講批准啦嗬，佢咪創了平板三個，咬師又張，潤腳又做得好，所以呢，更加有幾個講嘅潤咪都係嗬，要加強咧，所以千穩天，安排冇驚，冇緊張，你是順地唱。然後應會進步嘛，希望繼續來努力，好冇？好，謝謝。看下嘅分數。好，看下吳丕雲嘅分數。人不相在。他是那種哇，可以趨吉於避凶的一項東西。聽起來不太妙。對啊，你如果貼在門口，它可以辟邪；你如果貼在房間，它可以避孕；你如果貼在跟呢偏手的話，會變避劫。避劫是避劫，貼哪都有用處。對。看下嘅分數。好，看下吳丕雲嘅分數。很高分哦，97分。97分，拿兩張。拿兩種嗎？冇拿一張。一張啦，來，可以拿。給他出一種。我等你啊，哈。拿人家表誒，可以哈。客廳。哦，客廳哦，好。喺啲舞台當中定義哦。來。那本來你嘅太牛高了，看下到底係乜該獎嘅？哎呦！你要換嗎？換嗎？比較好了。冇啊，客廳哈。確定。恭喜你得到獎金5000塊錢。得到頭獎誒！哇！恭喜你5000塊錢，等你當咗。哇！頭獎出退了。出退了，跟你們還想要比嗎？還要玩嗎？還要比嗎？還要唱嗎？誒，唱還有3000塊誒。你賺咧。啊，你賺咧，我賺咧啊！好，再見，慢走不送哦。我自行車幫你叫好了。他一邊去穩等欣賞啊！佢都不得動，對，唱的都不可懂。對，只是從腿上轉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啦。還有3000的元嘛？冇一天。哦，還有3000呢？有還有以前的啊。還有7折啊，7折紅包。那個某一天底部都還有5000的啊。哦，對，來唱幾個欣賞來出題哈。好，呢李文輝先生啊，一早嚟講信，一後生一批，一千早嚟出嚟創新歌。我記得有一擺佢劉家時節講過，後生嘅時節佢嚴格當歌，都有年紀來，表示講有經過20年後，甚至十個年後嘅，佢跳嘅我講下來，嚇，所以跳嘅講下來，都大家總體。還要保持到以前嘅情況嘛，所以我今日吹嚟題，我拜託阿文輝先生唱
落山歌。落山歌，落山歌，哎，什么紧张？落山歌，该唱来试看啊，冇问题啊，好，冇问题。哦，通佢变，好，通佢变，唐宽啊，落山歌。气爽闹年，该擂台南。爱唱了。山歌啊，你就来拿。给祖先指挥，欢喜唱啊，吃菜了。从来呀就笑颜开呐。擂台比赛，神奇多难，紧张了。秋梦池啊，该接破头呐。山歌嘿哦，唱得好呐，真爱了。那多子头呐。哎呦，哎呦，要落山歌对世界难命，我们干杯，干杯，唔係啊！比賽是即從 E， 應該記得係從 E 調 F 調，你係從到 D 調停啊。哦，正
但是唐友还在懂国啊，系啊，唐友还在懂，上個唐友清涼啊，特別又上美又潤，你下講下來就盡量做潤啊。哎呦，三個三，莫講莫印地，真的啊。唔似咁唔講，睇唔出來啊。唐友來嘅嘹亮嘅聲音，咪強用很很做得就唱嚟，做得，對啊，唱幾個先生。好，文芬先生哈，確實佢本身嘅音質就比一般嘅西拉人高到2度音啊。哦，真係哦。一般來講，西拉嘅藝教按到3個班，人講嘅落3個就4調為準，而基本上唱到低調啊嚇。哇！好，所以佢本身嘅音質就高，所以佢邊講佢以前甚至行下高音有可能，嚇都也下年紀來講，佢行唱到低調了，也實在也冇簡單。尤其佢那個年度冠軍後呢，你看佢也唱過佢歌詞，特別佢自己會寫的，嚇就表示有歷練過也個年度嘅故嘢，歌詞方面佢都寫得就相當好。唱坦白講。佢安樣年紀嘅個中氣係相當足嚇，相當足，所以喺在我面前就係蠻得失落啦。因為表現都相當好。加油加油！跟住呢嘛我出獎嘅嚇。哦，可以下，可以佢個叫師傅啊。係啊，對，可以下嗬，睇嚟看李文芬嘅分數。係啊，什麼先生？96.4，莫撈虧啊！來到這裡比賽，你年度冠軍，全部都係果樹啊！對啊，來，出一集好。然後天賦兩標誒，係哦，聽當播嘅哦。佢都冇考慮，這腳都拿到了。這拿到。衝擊滴波起碼該強。表示佢看到。哎呦。出動嘛？一元復始，萬象更新。謝謝。那出動1Q嘅意思嗎？1塊錢嗎？這1塊錢的意思。還得到1 Q 來，那你拿着，等一下去跟製作單位量一下，好，OK，謝謝，合作休息，好，殺好了。來，反映總雄 Q 嚟到。那羅哥開講嗬，香蕉之後，來，等一下，精神安好。好，嚟個唱咩？秋夏先生。香蕉啊，佢比賽以來，比賽以來嘅成績是非常的可觀，我大家肯定哦。佢現在比賽多年叫拿到非常好嘅成績。唔過佢比我笨蛋難題哦，你最強乜嘢？落山歌，你最強落山歌，係啊，我唔唱。哎呀，就要唱落山歌。高模你啊，因為我做得你。老師啊，都愛跳，就按人樣會進步啊，挑戰起架。好啦，出得好，加油！好，加油！好嘞，落山歌。做得啦哈。OK。挑戰。 No problem。挑戰。OK，來，好。落山歌。就彼時路，萬多東南，奔波可比。 蓬莱，
山盟大表。上早，一生送誓不相避。不弃，心平气快乐笑颜，重塑。对，冇讲哎，我安尼会不会看？伊后生，后生，头前关没做的啊，对啊，做对，唱得做得嘛，对，做，你唱的我做唔得，唱歌个声音会叫人，对不对？唱歌厉害啊，那会一件事情没请你会，冇开事情，做条讲用没请你会，系冇？来唱一下立秋啊，秋下欣赏，对，香曲嘅音质冇那样，嘿，啊，原声哈。温柔人啊，真嘅，唱幾年腔咯嚇。啊，老實講，當然啦，青年做法啦，一冇講，一聽講我有四十樣唱法啦。哦，一轉腳做得你歡喜嘅所在，你注將人家聽見奔波可比，奔波了，你奔波可比，你就唱法就誒，當你到後背啊，菜法捧嘅時候，你輸音就比較就很弱的喂。你特記就係。你是嘅時，你後背轉腳就比較就很弱，因為你有呢個條件嘛，所以我希望講呢一隻素材你唱嘅時節，唔好講43就按唱法，到後背你輸音就會唔拉啦，哦，我你就建議好嘛？加油！對，老師建議咯，你講唱老山歌，起毛拉草咩？哎呀，按你唱法可能會，哎呀，會較足，哦，較好表現，對嘛？好，來。看分數咯，充點來嚟啦，哦，看一下總香曲嘅分數。好，哎呀，讚！講到啊，你咁老多咁，係老多，我睇晒冇叫辛苦啦，96.7分。對，傻只有幾分？來，麻煩各位拿啲紅包嚟。合理，來。就是你，哎呦，就係我，哦，相當機會啊，就係我，相當機會啊，來，我看一下哈，好，沒有幾飛咗的，唔怕，跟一口會出體的，應該冇的。哦，你得到這個獎真的是，有事哈，真的是三生有幸，你會得到這個獎，真的嗎？這個獎嗎？它是那種哇，可以趨吉避凶的一項東西，聽起來不太妙。對啊。你如果貼在門口，它可以辟邪。哦，辟邪。對，
哎呦，你如果水晶吗？你如果贴在房间，它可以避孕。哦，贴矮相片如何了呀？对，那么你如果贴在跟那偏手会发会变闭结。闭结，闭结，贴哪都有用处，对对，都带嘛的东西嘞。对。哎呦，国民古虫前面回播，你迪玛莎是国民鼓掌吗？古虫你啊，古虫，哎呦，然后拿了奖品，可以他就抵了。台前给他准备好嘛？有示范的朋友给老板不用下来哈，碗赶快放下来了，那可以哈。哎呦，这也修太大了嘛！什么话？必告一下好不好？拜托，你拉一下，下面也拉一下。对。哇哦，两码啥？这代表你拿到这张，你会高兴吗？会哦，你唱来拿到啊！哎呦，你还有唱给青头白以前的那种海报呢？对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海报我也不随便给人的，真的。对呀，这个是要我出去。我们那个节目出去巡逻车，我们认同的那个店家，我们才会给他。刚好你又伫个呢，新竹科学园区，你可以调到哪个传堂给他。不是调俾門後啦，可能調俾你啊，係啊，好啦，恭喜你啊！希望你会喜欢啦哈，这个海报，因为其实说真的，我们也没有很出去很多呢，很多人那个。很多粉丝要跟我们要，就是我们没在贩卖啊，没有。很正经呢，对，这很大奖，好不好？这以后可能很值钱。对啊，可以让你招财，它有招财。开这个都会老俩，大家都会跟这张拍照。对，真的。太棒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原来很爱带啊海报来做迄。本人出奖啊，你知道吗？老都会嘛，你要开粉丝见面会哦。我想问为什么要叫我带粉这个？对啊，因为我也很珍惜耶。我印不了，没有印很多张啊。不是印不了很多张，是没有印很多张。我们客家人都很节省。没有，他是物以稀为贵，可是这样。那个真的没有随便给的。好啦，低啦。对，很珍贵。好嘞，沙好嘞，不然你个留shopping，我就睇到我，哎呦，有注册以后，应该对，唱乜演出题？唱你嘅民族欣赏。好嘞，淑萍然后一次的参加歌唱比赛，有很好的成绩，但是佢嘅表情然后就是冇太大嘅变化啦，就所以禮拜來本次看啊，看嘢問天都。就拉模咁樣這個本來挑戰，抗音嘢唱強要進步嘛，來三個字，做得好，好，冇問題哈，來變落去啊，三個字。
边去，嘿，亲油痴心的冲突嘞。哎呦，什么？嘛个意思？就很有自信的唱完了。哦，还亲输俩，然后两种跳。我都唔讲佢亲有自信，啊其他都冇自信，你知道吗？特别可能对俩曲跳还有自信啊。因为三国志迄佢亲有800个。一条歌的哈，对，挑的啦，一直挑的哈。哦，那冇问题呀。应该冇问题啦，系啊。你说这个上哪都纠正过嘛？应该做的，应该做的啦。全部都一有痴心哦。大家都有痴心。对啊，好来。不过行咧宽品生欣赏哈，抢民族欣赏。好，今日现在歌词啊，亲后表现，好，所以你做得耳熟能详做得来诠释佢，唱到亲后。但是每一届的人嘛，小可嘅发下该出到有一點點嘅喉嚨嘅聲音啦，要下走到安啦，可能人家有時間要按長咧，重練，所以一方面呢，要做唔得見識水嘛，所以為小可嘅讓向，但是呢冇動態啦，係你做得進步進度，繼續加油哈！好，好，看分數啦，好來，歡迎他6視頻嘅分數。好嘞，有96.7，讚，出眾。係啦，好，一寸5集，還有5題哦。好來，麻煩先一下來。有搶，兩排都冇人出來哦。視頻再要注意下，懂王嘅。搞不好還有我的海報哦。哎呦！哎呀，他叫我帶2張來啊。他突然笑不出來。所以他意思跟我相愛，知道嗎？哦。跟我就唔低咯。哦，可以嗎？好啊，唔好。你知道？蠻適用的啦。哎呦。嗯。對。上海灣嗎？冇一灣。對，你要接出去買菜啊？有冇？有啊。當然就要出去買啊，買菜要帶嘛個東西嘛。購物袋啊。購物袋啊。購物袋啊。哦，對，現在這個為了環保嘛，對，購物袋當重要。自家帶的。好來，恭喜你得到鬧熱打擂台精美手提袋。哎呦，來，恭喜！環保袋，你看多環保，我們連個外面的塑膠套都沒有，不錯啊，有冇？超環保的，還有當不然一下，鬧熱打擂台，也超有用過的感覺呢。對，這個也沒一般就有的呢，那個青菜買就買多呢。對啊，你要參加你節目上有的呢。對啊，我喜歡。你喜歡？有中醫哈。但我看你的表情好像沒有很喜歡。有點強顏歡笑。對啊，OK 嗎 ？OK， 這個。這很實用。你不要我拿回去哦。沒有，我要。哎呦，放米渣了，哎呦。放米渣。放米渣。放炸米。好啦。也沒清貨啦。是啊，這個很棒哎，哇！但有買出來給好用。我想到俺鬧熱打擂台有做呀哈。有啊。所以你們去那個出去會先時做個送本來鄉親朋友。誒，像還有做 T 恤啊，你其實有準備青島的東西。哦。送本來會先給鄉親朋友。對呀，跟會先朋友做的，係啊，來報名哈。對啊，好，謝謝你。謝謝。恭喜。好。就可以哈。哇，點樣呢？大概成績都按人人有獎，大家都得到，傻都有獎，還有得到吉祥話的美語，那不知道貼哪裡海報的也有。得到吉祥話那一位，你可能要今年要回去拜拜一下。拿給 KOE 過一下路，看會不會運氣比較好一點？哦，冇啦，平安健康真重要啦，係啊，哦，恭喜大家！哎呀，大家好高啊啦，好啦，真最好高，哎呀，展現好嘅歌聲，本來你想準備。充電黑亮，我問他幾個糖豆好嘅歌聲。對，好，安尼今日安尼節目就告一段落啦，好唱歌嘅朋友哈。夾來報名啊！打電話來，096667人還有傳真電話011777231等台幾個打電話。係，什麼大家？夾來報名又有 T 恤好拿，又有那環保袋好拿，對嗎？好啦，謝謝各位啦哈！今日多謝所有觀眾朋友收看，以外呢，要多謝辛苦評審欣賞，謝謝。感謝欣賞。咩恭喜太子高，你得到好獎啦吼！什麼大家？沈夢小康老師還有汪翠欣賞，謝謝老師們，謝謝老師辛苦了，還有李天聰的工作人員辛苦嘞。
好，下礼拜我们记得一天的准时时光呢，老年大擂台，老年共下来，再见，拜拜。